因为上一次对我清唱的时候，老师自己给自己起高，然后希望这一次老师可以给我起一个调，然后来演唱这首。应该是我从小就跟着哥哥听的第一首情歌吧。对，我今天想把它唱给我的哥哥，因为这是他带着我去练舞的途中，路上他的车上了放了一首歌，虽然我当时听不懂啊，但是现在长大了也能去把它表现出来了。这首来自陈小春的《我爱的人》。他做了他觉得对的选择，我只好祝福他真的对了，爱不到我最想要爱的人，谁还能要我怎样呢？我爱的人不是我的爱人，他心里每一寸都属于另一个人，他真幸福，幸福的真残忍，让我又爱又恨，他的爱怎么那么深？我爱的人，他已有了爱人，从他们的说明了我不可能。每当听见他或他说我们，就像听见爱情永恒的嘲笑声。谢谢大家，谢谢老师，谢谢。